党大妇女积极投身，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事业，以巾帼不让须眉的豪情和努力，起到了半边天的重要作用。特别是在决胜全面建成小康社会、决战脱贫攻坚、抗击新冠肺炎疫情等各条战线上，广大妇女奋勇争先，顽强拼搏，充分展现了新时代女性风采。 10年前的那个冬天，玉树发生了7.1级地震，总书记亲临灾区，给我们撑腰打气，鼓劲加油。玉树呢，这个建设的情况，啊，我都是非常关心的。谢谢。也非常高兴。你讲到了人们通过抗震救灾，通过扶贫攻坚，啊，看到了党的关怀，党的力量。 真正让我们的子孙后代啊，也都能过上健康、现代、幸福的生活，啊，玉树的将来呢就会更好。我很牵挂玉树的。